法治故事耐人寻味，不容错过。1979年，王静怡出生在四川农村，母亲身体不好，家境惨淡。1998年，从小自强的王静怡考入北京一所重点院校，和段海清同班。1980年出生的段海清同样来自四川，父母都是工薪阶层。由于是家中独子，生活上母亲将他照顾得无微不至，从小到大他连一双袜子都没洗过。段海清也深深依赖母亲，母亲在他心中的地位至高无上。1998年大学生活开始，由于母亲不在身边，段海清感到非常不习惯，变成了一个邋遢大男孩。有一次，王静怡到男生宿舍来玩，看见段海清床下堆着一大堆脏衣服和臭袜子，就拿去帮他给洗了，两人就此认识。段海清对这个质朴热情的女孩大有好感，王静怡便经常过去陪她聊天，日久生情，两人就成了一对校园恋人。在相互鼓励中，两人考取了本校的研究生。可是王静怡一了解段海清的过去，顿时就大感信心不足了。原来段海清有着严重的恋母情结，由此王静怡对未来的婆婆第一印象很不好，觉得她惯坏了儿子，完全是做母亲的严重失职。两人的恋情，段海清一直瞒着家人，因为她太了解母亲，担心母亲不太喜欢强势的女孩。但在读研第一学期的暑假，这段恋情还是被段母发现了。在了解王静怡性格后，段母对儿子严词强调说，他不希望自己当宝贝儿子养大的儿子将来受到媳妇儿的欺负。自小到大，段海清对母亲都是唯命是从，但这次他不得不违抗了，因为王静怡早已成为了他新的依赖，没有女友，他连袜子都不会洗。有天，王静怡看到段海清心情郁闷，就过去和他谈心，他就提到了母亲的言论。不过他立即发誓，放心，我是不会离开你的。王静怡心底对这个未来的婆婆恶感又大大加深了。时间在不知不觉中过去，转眼间到了2005年，段海清硕士毕业，签约到一家航天机构做科研工作，而王静怡考上博士研究生，继续留在大学里深造。一个是国企里有稳定收入的科研人员，一个是名牌大学的博士研究生，他们高档完美的爱情像春天的花朵一样鲜艳夺目，一次次成了同学们口头上常常艳羡的谈资。可是有谁知道，幸福中有暗流涌动。因爱儿子，段母终于对儿子的选择做出妥协。2005年冬天，段母来京看儿子，走进宿舍，他发现儿子的床铺乱得像个猪窝，光臭袜子就攒了一盆。段母心里很不舒服。段海清连忙解释说，静怡学习特别忙，每天在实验室做实验，要熬夜到凌晨2、3点。段母无语，结果在卫生间足足洗了1个上午。他边洗边想，王静怡读博士要3年时间，儿子这下可有苦吃了。想到这里，他眼泪直流。晚上，王静怡过来吃晚饭，段母有意识地给王静怡强调，海清从小被我给惯坏了，什么都不会做，你比他大，你得多照顾他。一听这些，王静怡想到男友从小被惯大，就气儿不打一处来，当场反驳段母说，你这是惯坏了他，我就是故意不给他洗的，我看臭晕了自己，他还动不动手。这句话把段母噎得半天说不出话来。王静怡回实验室后，段母一个人坐在饭桌前掉泪。段海清走过来安慰她，段母放声哭了起来，儿啊，这以后有你的苦吃啊，叫妈妈怎么放心啊。而段海清前所未有的表态说，妈，你别担心，我学会做事还不行吗？儿子的妥协让段母心里更痛了。
到底心痛儿子。以前倔强的段母走之前竟然选择了妥协。他特意去商场给王静怡买了件羽绒服，并亲自给她穿在身上，笑着对她说：“这不挺洋气的吗？静怡，我走了，海清，你以后要多多费心了。”碍于情面，段母在京时，王静怡勉强穿着她。等段母一离开，他便把她赌气似的扔在段海清的床上。段海清纳闷地问：“怎么不穿了？妈妈特意给你买的呀。”王静怡恨恨地说：“我才不稀罕，以后赚钱了我自己买，难道我穿上它就洋气了？我就是要土。”段海清疑惑地盯着他看了好久，怎么也弄不明白母亲究竟哪里惹着了他，顿时郁闷无比。这次婆媳会面总算相安无事地度过，直到2006年暑假，段母的再次来临。听说母亲要来，有前车之鉴，段海清提前把脏衣服臭袜子给藏了起来。段母却发现了儿子吃掉半箱的方便面盒子。当时王静怡也在场。段母问：“你就吃这个？你每个月也赚不少钱，都干什么花了？”段母无法理解，一个工作1年的白领竟然在宿舍吃方便面。妈，你……他偷偷地瞟了眼站着的王静怡，给母亲使眼色。王静怡面露尴尬：“你瞟我干什么？我是花你钱了，那又怎么了？”说完摔门而去。这孩子脾气怎么这么大？这还没过门呢。段母气得脸色通红。那一阵子，段海清疲于奔命两头跑，每天下班去看完女友，就急匆匆地赶回来陪伴母亲。直到段母离京，他也没再见到王静怡。走之前，段母想来想去，怕弄僵关系对儿子不好，他再次做出了让步。在离京的火车上，他给王静怡发短信说：“对不起，静怡，阿姨说错话了，但阿姨没别的意思，就是希望你们能过得好。”不知是不是内心受到些许触动，王静怡回了一条短信：“一路顺风。”王静怡回来了，和段海清在一起，但他抹不去心中对段母的阴影，而段海清也离不开他。段母尽管心中有想法，他也只能对这桩恋情听之任之了。2008年，王静怡博士毕业，段海清通过关系将他录用为本单位的员工。此时段海清已28岁，工作也稳定了，就和王静怡商量结婚。不料王静怡却提出了一个苛刻的要求，要以他的名义买一套房子。这可难坏了段海清。工作这3年，因为女友的学费和2人的生活费，他根本没攒下钱，而在北京买一套房子，交首付就得40-50万。无奈段海清向母亲倾诉了烦恼，老两口省吃俭用也就攒了10几万块钱，这下可犯愁了。最后段父说：“把房子卖了吧。”结果房子卖了30万，老两口又向亲戚朋友借了10万。2008年8月，2人在北京举行婚礼。2009年3月住进高层新居，而段家老两口搬回了段父家里留下的老房子里，每天坐很长时间的公交车上下班。父母的惨状时时刺痛着段海清的心，他多次给母亲打电话说：“妈，儿子不小，让你二老受苦了。”而段母总是安慰儿子说：“只要你们小两口过好日子，做父母的就安心了。”煎熬之下，段海清硬着头皮多次和王静怡商量，让父母来北京和他们一起住，但被王静怡以各种理由拒绝不说。2009年7月，他却把自己的父母接来了，这让段海清很难受。他觉得自己这个当儿子的非常窝囊，尽管心里不舒服，他忍下了。倒是朴实的王父常常劝慰女儿说：“姑娘，把你公婆接来吧，我和你妈回去。”却遭到王静怡的拒绝。他对父亲交代一个心结：段母从一开始就不喜欢他，要是住在一起一定会撕破脸皮的。
然而命运非要安排这对婆媳再次相聚。2009年8月，王静怡怀孕，王母不能自理，无法照顾女儿。王静怡这才想起了原在四川平房里过苦日子的婆婆。为了段家的后代，段母还是来了。段海清的房子一共只有2居室，他和妻子住一间，王静怡父母住一间，段母只好睡在客厅的沙发上。白天，段海清夫妇都去上班，段母在家做家务，给一家人做饭。开始的几天相安无事，但好景不长。段母有哮喘病，夜里睡觉时，段母仍然会发出响声。王静怡开门黑着脸对着说：“妈，你能不能不出声？我和海清都睡不着觉了。”段母吓得大气儿都不敢喘。等王静怡关门后，段海清忍不住对她说：“妈身体不好，你不让她出声，那她不憋坏了。”可王静怡顶着说：“我睡不着觉，宝宝能健康吗？是妈重要，还是你宝宝重要啊？”段海清暗自叹气。夜里上卫生间时，他发现段母在沙发上来回翻身，心疼母亲，又惹不起媳妇儿，他心里就像猫抓一般难受。王父待不住了，就让女儿帮忙找工作。王金怡就把这个任务交给了有文化的段母。段母只得四处打听，终因王父年龄大，又是男性而碰壁无果。王父让段母帮忙买了个2手人力3轮车，干起了捡废品的活儿。一天，王金怡在小区碰见段母正拿着几个矿泉水瓶往王父的车上装，他冲上去夺过段母手中的瓶子，摔在地上，接着将3轮车上的瓶子全都扔了出去。段母吓得呆呆地站在那里看着他。王金怡还没完，指着段母的鼻子大叫：“让你帮我爸找工作，这就是你给我爸找的工作吗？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丢人呢。”王父看不下去，拉着女儿的手说：“姑娘，我这不是闲不住吗？是我自己要弄这个的。”王金怡转头对王父喊：“你少帮他说话！没结婚之前，他就嫌我穿着土，嫌我穷。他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最清楚。”被媳妇儿说的一无是处，段母心里憋屈啊。可是他没敢告诉儿子，他不想让儿子不愉快。但段海清还是从邻居口中知道了这件事，他非常生气，几乎是冲到正在看电视的王静怡面前，对着大吼道：“你怎么能那样对我妈？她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多不容易啊！”王静怡还从来没见到段海清敢这么和他说话，他挥手将遥控器扔向他，他一侧身，遥控器啪地打在墙上，电池哗啦飞了出去。王静怡，你疯了吧你！段海清跑过去抓住他的衣领，可是王静怡毫不畏惧，顶撞段海清说：“你要打我，你打，你打，我送给你打！”段海清下不去手，王父和段母赶紧跑过来把他两人拉开。段海清气得面色铁青，王静怡却哭得呼天抢地。自从发生了这件事，王静怡对段母越来越凶，段母只是赔不是。自此他尽量躲着王静怡，只要一看见王静怡他就犯怵。王父觉得很不好意思，2009年10月他就带着老伴回老家去了。王静怡父母走后，段母便搬到王静怡父母曾住过的那间房子，这一下更惹火了王静怡。他认为是段母为了住那间房子而将爹妈撵回了老家，因此更加嫉恨段母，在生活中对婆婆百般刁难。段母小心翼翼地伺候着儿媳，忍气吞声，经常躲在自己的房间里偷偷抹泪。母亲的痛苦都被段海清看在眼里，他对王静怡的怨气越来越大。2010年5月，王静怡产下一女，一家人都很高兴。段父特意从老家赶来庆祝。段母本以为孙女的出生
能让家里的气氛融洽起来。事实上却适得其反。王静怡每天让段母干这干那，不但要买菜做饭，给孙女洗尿布、喂奶、哄小孙女睡觉，就连王静怡的衣服也要她用手来洗。王静怡还常常指着洗完的衣服说，没洗干净，没烫平，没叠整齐。段母被王静怡折腾得常常精神恍惚，为此段海清没少和王静怡吵架，苦口婆心地劝她，但她非但不听，反而变本加厉。段海清看着日益衰老的母亲，好几次都差点大打出手，都被段母拦住。在纠结中，时间到了2010年11月21号。这天段海清在单位加班，晚上7点左右，一家人吃完饭，王静怡拿了几件衣服扔给段母，段母便拿起衣服去卫生间洗。这时段海清刚进屋，就看见母亲在厕所里面洗衣服，而王静怡却在客厅的电脑前上网聊天。再仔细一看，母亲竟然在给王静怡洗内裤。段海清工作特别忙，赚了钱又养家又交月供，本身压力就大。见此情景，长时间的怒火都积在胸口，他忍无可忍，回身冲到王静怡面前，挥手就给了他一大嘴巴。王静怡站起来，拽住段海清的衣服，手抓脚踢，两个人就厮打起来。段海清父母赶紧拉架，但始终拉不开。段海清脸上已经被抓出了几道血痕，王静怡也挨了不少拳脚。眼瞅着事情愈演愈烈，段母哭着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我求求你们了，别打了，住手吧，明天我和你爸就回老家，都怪我还不行吗？我求求你们了，住手吧。段母跪在地上抱着儿子的腿，两人这才住手。姓段的，你等着。王静怡气喘吁吁地跑回卧室，随后门发出一声刺耳的咣当声。段海清心绪难平，大口出了粗气，坐在王静怡刚刚坐过的电脑前。段海清父母看儿子儿媳不打了，待在屋子里太沉闷了，老两口商量着出去转转。老两口怎么也想不到，再回到家时，媳妇儿早已断了气，6个月的孙女儿躺在客厅沙发上哭泣，而儿子的尸体还悬挂在顶楼的护栏上。综合警方断定和目击者描述，长期的积怨使得段海清万念俱灰，和妻子同归于尽，求得解脱。一个硕士，一个博士，就这样结束了他们刚刚30年的生命。